而我们持续谈到的地面战，现在各国都想知道到底以色列什么时候会开始正式的执行。虽然说现在还没有大规模的地面战的发生，但是其实零星的冲突已经出现了。就在10月22号的时候，加萨的南部其实双方进行了交火，我们说的是哈马斯跟以色列，尤其是哈马斯毁掉了2台的推土机，还有一台坦克，让以色列的军方呢弃车撤退。其实对哈马斯来说是一个零星的胜利，但其实现在大家都很担心说，如果以色列真的才进行所谓的地面战的话，到底该怎么办？现在以人权的角度来说，美国还有周边的盟国都是希望尽量避免平民伤亡，而且警告以色列说千万不要长期占领该地，而且如果有这样子的动作的话，恐怕违反反人类罪。那我们持续来看到以色列现在的关键，他们的态度还是非常的强硬哦。包括是以色列的国防部长，他们就说了，哈马斯碰上我们的战车步兵前，会先从空军来认识我们的炮弹。其实这句话就解释说，现在呢，以色列还是以空袭为主，接下来就要采取地面战，也是一个非常强烈的暗示。而且他说，这大概会需要1到3个月，最后呢，就不再有哈马斯的。意思呢，就是要把哈马斯这个极端组织是完全的歼灭。而现在呢，以色列是同意美国的要求，是接下来人道主义就要进入加萨，但是他们也强调说，在人质谈判当中是不会停火，而且他们甚至也说不能让人质主义影响他们消灭哈马斯的使命。所以这个话，这个步骤其实踩的都是非常的强硬。接下来我们就要继续连线给中正大学历史系的教授郭靖云郭教授，你好。你好。好，教授，我想要跟您请教一下，目前看起来地面战攻击的部分，以色列的态度是非常强硬，但是到现在哦，他们都还没有有任何的行动存在，他们考量的到底是什么？那就您来看这件事还有转圜的空间吗？首先我要稍微改变一些定义啊，现在到处都用的一个定义，有很大的跟事实有很大的落差啊。所用的那个巴勒斯坦以色列的战争，这是一个人质战，形成了一个用词。因为巴勒斯坦这是什么？1964年之前，巴勒斯坦只有一个意思，就是这样的一个地区，也是犹太人的故乡。阿拉伯人1964年之前没有一个阿拉伯人认同自己成为巴勒斯坦人，因为这不是阿拉伯人的一个地区，不是阿拉伯人的一个历史。100年前，在联合国要求英国创造2个国家，一个是犹太人的，另外一个是阿拉伯人的，而且英国有创造一个阿拉伯人的国家。这个国家是约旦，然后其他的地区让犹太人买，到了约旦已经定国之后，又重新要求分原来定给犹太人的这个领土，又要分到2个国家，可是阿拉伯人不同意，不是他们希望在犹太人旁边以色列有另外一个国家的存在，他们的目标，这个目标没有变化，希望以色列完全不存在，希望所有的犹太人要不走了，要不杀死了，跟着这个目标他们继续走。好，1964年发生什么事情？就在苏俄莫斯科亚瑟阿拉法特同意用另外一个包装方式创造一个自己宣传自己是巴勒斯坦人。后来近20年，这个所谓的巴勒斯坦又成立了，还有一些国家承认它的存在，但是这是跟哈马斯又没有关系，这是在另外一个地区，这是法特，这是完全跟这一次的恐怖袭击的发生没有关系。现在到处在多媒体又宣传说阿拉伯的难民，但是没有讨论到犹太人的难民。
这个恐怖袭击的发生，他们又带来了很多之人，包括是小朋友，包括是老人，有一部分小朋友还给父母，但是看头。现在说人道主义是针对以色列说，反而没有针对开始这样的一个恐怖战争的人说人道主义，这不是很浪漫的一件事情。有关教授，我想要持续先请教，因为我知道你问的问题。对，我想要请教说，您本身是以色列人，那您怎么看？是说，其实现在国际上会认为说，难道当然我们可以理解到以色列的人立场，觉得是非常痛心，因为他们遭到了哈马斯先主动的攻击。但现在包括是以色列的种种的军方，您的认为啦，会不会觉得这个比例原则好像有点可以稍微的坐下来好好谈这件事情呢？问题是这些哈马斯的这些人，他们从小时候训练小朋友，他们生活的目标是杀死犹太人。哈马斯把自己的老百姓当作敌人用，哈马斯经常把自己的飞弹从幼稚园、从医院发出去，这是他们的策略，这是他们的目标。他们有特别强的一个武器，他们人民的价值观很低，这是非常强的武器。他们不考虑人民的价值，反而以色列在发出飞弹之前，每次要提出，每次要提醒老百姓要走。以色列一直用人道主义，但是恰恰相反的，没有任何人道主义。从另外一面，其实有不少阿拉伯人知道他们跟犹太人生活，反而对他们好。他们完全可以。教授，我想要持续请教，不好意思，我再打断教授一下。我其实蛮好奇，就您的立场来看，因为大家还是认为说哈马斯本身是一个比较极端的组织，他们跟所谓的巴勒斯坦人是没有办法画上等号的。但因为其实现在大家比较会觉得有一点质疑的是，好像这个以色列比较像无差别的去攻击所谓的巴勒斯坦人，针对这件事情，您怎么看呢？我蛮好奇的。谁攻击谁？首先哦，有关现在的这个战争，组织以色列没办法解决自己的问题，就是所谓的盟友。如果有这样的盟友，已经不需要敌人。这个战争一开始之后，完全以色列有能力自己解决这个问题。首先抓住恐怖分子，跟其他的人就可以谈。但是立刻美国代表就到以色列去了，虽然他们派了很多武器啊，但是同时不允许以色列解决自己的问题，希望在以色列的边上一直有风险。所以基本上并不存在现在所讨论的是以色列人攻击阿拉伯人。在以色列国内，阿拉伯人有所有的权利，治疗教育啊，什么都可以，什么都可以，只有不可以杀死我们而已，不可以我们孩子们砍头。但为什么全世界都是讨论可怜的阿拉伯难民？阿拉伯国家有那么的多，以色列有那么一点点也小，也就是过去欧洲人说啊，你们回到巴勒斯坦啊，好，以色列人啊，犹太人回到巴勒斯坦，回到巴勒斯坦之后，现在阿拉伯人说你们从巴勒斯坦赶走，那
这样的意思是犹太人没有生活的资格。教授，我想要先来带一起，我们先来一起来看到这张图卡，因为其实现在哦，在全球的状况来说的话，以色列总统他们说，他们正在面对的是伊斯兰国的组织盖达组织跟哈马斯。为什么呢？因为根据以色列他们释出的消息是，哈马斯的身上他们发现了一个 USB， 里面其实有些文件是告诉大家如何制造使用化学武器，而且呢，里面就是源自于盖达的组织手册。而当然，其实现在尺度放到全球来看的话，大家比较担心会不会有新的所谓的恐怖主义行动呢？包括英国的军情五处，还有美国的联邦调查局，现在都联合示警哦。尤其在法国还有布鲁塞尔，其实都出现了相关的攻击事件。我想要持续请教教授，就您来看说，以现在两个比较互相在交战的一个状况之下，有没有导致可能其实现在全球对所谓的恐怖主义来说，有扩散到其他国家的可能呢？早就有，刚才你说的是在哈马斯的，他们有发现那个伊斯兰国，没错，还有一个发现，哈马斯有不少人说俄语，也就是这是从苏联时代以来，有很多这些阿拉伯恐怖分子在苏联训练。最近也是如此啊，最近也是瓦格纳军队啊，就是这样的一些组织也是在近东挑起问题，包括在哈马斯在内。另外有一些发现一件很蹊跷的事情，这一次开始恐怖袭击，恰恰是在普京的生日的那一天，每一次在普京生日的那一天会有发生一些他喜欢的事情，现在的也是在内，所以不只是伊斯兰国，还有俄国的样子在那边也出现。现在有一个很大的风险，在这方面，前面我所说的基本上这是一个公认的事实啊。后面我说的是我自己的担忧，但是可能跟很多人的担忧不一样。现在到处宣传是在哈马斯的行动背后有伊朗，但是我对这个问题我非常保留。因为伊朗跟哈马斯的不是一个样子，首先他跟伊斯兰国跟伊朗是敌对关系的，伊朗是什叶派而不是苏尼派，通过在以色列的一些讯息啊，确实在背后可能没有伊朗，但是外面不断的有强调这是伊朗的事情，所以要外面的实力非常希望引起以色列跟伊朗的战争，这个我是最担忧，这以色列也不需要，伊朗也不需要。从教授说的，其实现在伊朗的角色来说也是非常的两难，因为呢，如果今天他是保持旁观的话，可能会损害伊朗在这个地区的霸主地位，但是如果他今天真的做了什么样的动作，等于说是跟美国是相抵触的，他们现在国内已经有严重的经济危机，对伊朗的生存恐怕也都是会有影响，所以现在呢，他们只能允许这个黎巴嫩的真主党有限的越境攻击，而且允许其他的盟友有些小规模的来攻击美国的目标，但我想要持续请教教授，您怎么看说美国在这一次的以巴冲突，或是我们更精确的来说是以哈冲突来说，美国在当中您认为可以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是不是已经过度的涉入所谓的中东的冲突呢？我已经说过啊，而且这不是今天是这样，长久是这样，如果有这样的盟友，有时候敌人也不需要，所以基本上美国用自己的方法，用自己的要求以色列，但是假如他们没有一些坏的想法，假如他们都是好的想法，
他们完全所提出的一些做法不适合解决犹太人和阿拉伯人之间的问题。更进一步说，如果没有参与，没有干入以色列和阿拉伯的之间的关系，两个民族可以解决，可以自己解决自己的问题，所以并没有好的作用。以教授的观点来说，其实或许这些包括是中东的阿拉伯族群、巴勒斯坦人以及以色列，可以中东的方式，中东地区用中东的方式来解决这些争端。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教授接受我们的视讯连线，谢谢教授。我还要提一个国家，人家没有提出。好，但是在这样的战争里边有很大的利益是土耳其。为什么会认为是土耳其呢？土耳其支持哈马斯，土耳其也是苏尼派。土耳其在中东的要很大的兴趣，而且跟伊朗是一个敌对关系的，所以反而我觉得现在爆发的三个战争的以色列、俄乌和亚美尼亚这三个战争利益最大的是土耳其。也非常谢谢教授点出了土耳其或许在俄乌战争还有这次的以哈冲突当中也都扮演关键角色。我们非常谢谢教授与我们继续连线，谢谢教授。谢谢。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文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